直播间带货估值过10亿元，目前淘宝直播的天花板，被誉为被时代选中的女人。非常感谢新周刊能够给我颁这个奖，能让更多的人去了解电商直播，然后了解电商主播这个行业。谢谢。什么时候开始很强烈的意识到这个电商的开始兴起？然后大概是2010年的时候吧，2010这样左右啊，因为我是2011年结的婚嘛，就结婚前有一个女孩去我店里买衣服，那天我正好在店里面，她试了很多衣服，所以印象很深刻。试完所有衣服，然后就在网上手机扫一扫，看有没有同款，网上买对比价格。然后那一刹那间，我觉得哦，原来现在那么多人在网上买东西，我就想我要开网店。我就写的决定，我说我要开网店，我就跟我老公说，我老公也说，哎，可以，我们开网店。大概我女儿4个月的时候，我就全家搬到了广州，然后就在广州开了网店，然后就开始进入了一个人生中的一个大的低谷期。很少有人开网店会上来就开始搭团队，然后我老公的他创业的思想就是，我先要搭建好团队，我再干事情。我们就搭了一个30多人的一个团队，就是电商团队，有打包发货的，然后有那个客服售前售后的，然后结果发现一个人都没有，就跟线下有个很大的一个差距。就等于第一次做生意遇到困难，以前都是第一天就赚钱。对，什么原因呢？后来你们分析，流量啊，流量很重要。你在线下你有好的位置，就有人来看，线下就是人来找你，但你到了线上以后，你要找人，我要流量，我要去引流，多久意识到的？其实你在第一个月就意识到了，在2014年底才正式，2014年底才有好转。第一年双十一，对，2013年，那年卖了30万嘛，那一年，2014、2015年，2014年卖了500万，2015年卖了1000万，那一天，然后在外面看了，哇，你好厉害，卖了500万、1000万，的营业额，他没有想到退货率，你要做多少钱的货，然后货能不能在按时出完？我为什么2014、2015年会经历到人生大的低谷，就因为双十一没有把控，心太贪了，前面太压太久了。我想我的生意能变得更好，我想有个爆发性的，所以有订单来的时候，我就是敞开式的在卖，就根本没有考虑到我后方的供应链的问题。后来发现我做不出来货，一堆投诉、差评，本来很好的一个东西，就你对自己抱有信心的一个产品，被自己打了一手烂牌。你碰到这种情况怎么办呢？自己赔钱，因为我觉得就是你的问题啊，就是我自己的问题啊。那别人退货给你，你是很应该的。就这两次反而赔了钱。赔了很多。而且我们当时做电商，关闭了我所有线下店铺。然后当时我们身边所有朋友觉得你们疯了吧？你们在西安打下这么多年的基础，这么多店铺，你完全可以，你们把店放在这里，你们几个人去广州再去开发拓展一个网店。我说不行，他因为你如果说你一旦有店在西安，等你一旦不行了，你肯定要后退。就不能有退路。对，因为我们身边很多朋友就是这样子，做就回去了。有长达几年时间，一直亏钱，亏到每年朋友聚会过年的时候说你今年生意怎么样，说亏。第二年嘛，你还是亏，他说你还没亏完啊，你有多少钱让你亏？然后当时就卖房嘛，就之前你投资的一些东西，你就在那几年就卖掉了。当时真的就把家底都已经全赔光了。那你觉得为什么当时没放弃呢？网购一定是个大的趋势。就觉得自己可以。你好，我这边有个问题，就是您一天当中24小时睡眠时间大概占了多少？开始录淘宝直播的时候，其实那个当时淘宝直播还是一个很新兴的行业，暂时没有被人发现。那个时候你是怎么能够？大家都会说，哎，你们多少分钟又卖了多少货什么的，你有没有？就是您与李佳琦之间是属于竞争关系，还是属于一个朋友的关系？谁在培养的？
几天。什么感觉？或者我自己用的东西吧，它在这儿可以全家一家老小的东西都买了，就是它就从商场的负一层一直买到商场的最高层。就是我觉得我特别感兴趣，就列这个货物的组合，就什么物品构成我们这些。我现在想想多有意思，就是你看到那个我们资本就是整个全球经济形成的时候，我们是去找那些香料嘛，它就排列这些货物，这些货物促成了我们最初的这种现代世界的形成。现在一个个体一个主播，它跟后面一个巨大网络的关系，我觉得这探索出来是非常非常有意思的一件事情。你看到一个新的社会结构的形成啊。还有那种他自己说的，其实他最重要的是要维护这种信任的一种关系，其实特别的有意思，因为他其实不能复读一次。所以你说的特别，就是我就特别感谢你知道吗，就是我们的语汇的变化，我特别感谢。我的亲是从淘宝开始的，就是我们生活日常生活中变得非常的紧张，大家但所有的亲密关系都给了这个抽象的世界，这个计算平台，就是我们生活中需要那些超越性的理念，亲密关系我们肯定需要，但我们无处附着，我们要附着到一些别的事情上面去。淘宝现在变成很多人重要的解压的方式，对，它精神方式，它精神生活。现在的社会其实很有趣的，就是它那个界限的消失嘛，就是我们以前自己有个精神世界，精神的，那这边有一个物质的，它是比较分开的。现在的世界，这个线基本上是被打消的。我觉得中国现在面临的巨大，他们也代表一个巨大的消费浪潮的一个化身嘛。这个巨大的消费主义是非常精神的，在此刻的中国。嗯，我也挺发愁的，就是参与不了，就我很难进入那个世界，对吧？是，就是没耐心，很快就厌倦了。对，不需要耐心啊，就是把你的身边的东西，你该想说什么就说什么。嗯，就大家可能想看到更真实的你。有没有时候会觉得自己？因为卷到这么多的事情里面，而且这么大的一个组织，然后那么多的观众，你会被这个机器所裹挟了，你自我被压抑的太厉害。就以前有个媒体说，你现在有没有被绑架了感觉？就其实并不是，我要珍惜这个时代给我的东西。我觉得我运气太好了。嗯。就是很多人觉得我努力一辈子，我都没有赶上一个好的时代。但会有时候会觉得，因为每天，因为我看那些单子那么多不同的商品，嗯，那有时候你会疑惑吗？真的需要这么多物品吗？其实你家里有三个这个纸箱子和有三十个纸箱子，其实对你生活没有太大变化的。但是在买的过程中，我是愉快的。对，他现在就变成了买这个三十个纸箱子的过程中，他填充了自己的生活。我坦白说，就购物变成一个我人生主要的一个，对我来说是非常枯燥的一件事情，或者说，我很难理解。你的爱好是什么？我喜欢陌生的经验，我要去到处去看。那么就每个人的人生轨迹不一样。嗯，我最近有一个特殊的一个粉丝，我准备想去看看他。嗯，他怎么会有特殊的粉丝？就有一次我发了个抖音，底下有个留言，他说 Well， 他得了癌症在化疗，然后看到你这个很开心。嗯，然后当时我正好看到评论了，我就说我要联系他。嗯，但他给了我个评论，很奇怪的一个评论，他说我没什么事情，我只是得了癌症而已，你不要来看我。嗯，我没有什么事情，我只是得了癌症而已。嗯，他说我不需要你们帮助，我也不需要，我不需要钱。嗯，你就这样直播给我们带来好产品就行了。其实我是不是挺无趣的这么一个人？没有，挺有意思呀。我自己也在改，直播也让我改变了很多。我的公众号底下，包括我的那个评论里面，都是说我要什么，我要什么。嗯，他们跟我的感觉就是我是个万能的，他们给我起名叫哆啦 A 呀，就跟哆啦 A 梦一样的。差不多吧，哆啦。对，这跟哆啦 A 梦的家差不多。就是我想要什么东西，你要给我弄来。嗯。然后我确实也做了一些尝试，我们第一次找了肯德基、嗯、麦当劳去做进行这样的尝试活动。嗯。第一次就是找那种比如星巴克饮品啊。嗯、就以前可能你不可能存在的事情，第一次在淘宝买电影票，嗯，那时候都是没有东西，我们都干了，做了很多第一次。就他们像是把你推到一个不断推到一个新的世界一样的感觉。对，这个其实真的是粉丝赋予我的，然后让不可能变成了可能，让这么多人满意，真的是一个很重要的事情，还给个人带来很大的乐趣的嘛，很重要，就是我的价值感在哪里？
我觉得人间值得，我觉得人间值得，并不是人间不值得。嗯，你再给你拿瓶酒过去。好啊，有吗？有，谢谢啊。不用谢。现在对你上最有意思的新东西是什么呀？我就很好奇，这么多不同的人，嗯，就怎么讲呢？就是有没有那种就是你很不理解的人？一开始我挺难理解你的，你现在理解我吗？嗯，理解一些了，还是不是那么理解？对，因为跟我熟悉的太不一样了，嗯，太不一样了，就是你是我。很陌生的物种，但你也好奇吗？我也很好奇。对啊，所以但你昨天去了直播间，你慢慢更理解你一些了吧？所以你现在能接受你去看一些小视频的事情吗？可以啊，接受，嗯，可以接受。你会去看吗？我不会，还是没改变。对，对，有些改变，会更了解一些东西，但是，就我就很好奇，你就不想了解新鲜事情吗？我知道一些，抖音我也见过。话说就对我来说它不新鲜，不新鲜，对，它没有什么，它是一种假新鲜。怎么讲呢？就流行不一定是新鲜，有时候流行是陈旧。嗯，我也好奇，但它不让我真正的心潮澎湃。嗯，就像我可能对这些东西我很难理解他们这个东西的变化，这个东西到底对我什么影响？但不一样，可能对那些人他就是很大的一个变化。嗯，就那你说过一堆口红我就发疯了，这有什么区别啊？嗯，但有人在里面看到无数的乐趣，可能我干的事也特别枯燥。别人来，我持续的去写我的书，去研究一个题目，就看好多。那我那些书那些资料就跟你这些物品是一样的。嗯，我看那些论文，嗯，那可能大家正常看也很枯燥。嗯，枯燥死了，有什么乐趣到底？那你能把这些高度枯燥性变成一个？就它仍然是你人生的乐趣的很大的乐趣的一个很大的一部分，就这种吻合是很难得的。嗯嗯，就这点我说你说的很好，很准确。就这件事情是不是你要做的，是不是真的吸引你，其实别人都不重要的。嗯嗯，就清楚自己你喜欢什么东西，你要干什么。嗯，因为好多时候大部分人他们的喜好或者他们的特长并不是时代精神的需要。你是很幸运的人，被选择的人，因为符合你的喜好偏好跟这个时代的很多的潮流是很吻合的。但大部分吻合这个潮流的人，他就会被潮流摇摆。但你的其中，你有自己很强的一个执着或者一个定力，你有一种非常理性的方式完成一件非常疯狂的事情。这个词选的很准确。嗯，你是这么一个物种。嗯。